我今天把咱们直播间这个倒计时的汇率改了，本来是1分钟嘛，然后我给它改成1秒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怕时间太长，我下不了班。我今天晚上要坐飞机，赶飞机。这是我第一次坐飞机，在这之前我从来没有坐过这么高级的交通工具。在这之前我坐过最高级的交通工具就是有一次没买到票，只能买商务座的高铁。而且这次坐飞机是要去海边玩。其实我本来半年前就计划说要去三亚。但是计划了半年，刚出发。为什么死宅的主播这次下定决心出去玩了呢？因为我前2天直播播着莫名其妙被封了3天。虽然后来我申诉成功了，解封了，但是当我得知我被封的时候，我感觉天都塌了，就是不知道自己犯了什么错，但是莫名其妙就这样，感觉非常委屈，想哭一场，但是感觉躺在家里躺在床上哭有点太可怜了，于是决定出门哭啊。结果刚买好票，发现申诉通过了，发现让我直播了。什么意思？